我熬料的已经不是他们最出名的了，他们最出名的是班丹可颂跟班丹饭。如果我来该吃了，他们一定是卖完了。他明天还是后天，他在 CBD 有一间小小间的饭哈，然后我就早点去，应该可以买得到。可是已经很好吃了啦。刚才吃的那个海鲜 oyster 真的是我 这辈子吃过最新鲜的oyster。那个 lobster 虽然真的很贵，棒汁、三十五块钱，可是很好吃。Go Melbourne， 还是在消费。Oh, this is so nice. This is so nice. 好看。要不要买？我在Cost，COS Cost。我要在新加坡没有逛Cost，来我学着逛Cost。可是这个真的很好看哎，怎么办？Should I do it? 今天先提早回酒店，有点累。今天我就去 Royal Arcade， 然后去 Emporium， 去那里走走逛逛，然后就又买了一些东西。然后那个 pastry 是下午吃了一半，所以今天应该会看吧。等一下可能会吃完。然后我也买了 salad， 可是我在等 utensils， 所以我们 utensils 所以打电话给那个 room service 叫他送衣服上来。我在等。 Oh no! Let me get this.
I'm gonna miss that pastry so much. 这还是我去的第一家店。经过了五个小时了，为什么它的皮还是脆的？到底怎么做到的？吃久了会有一点点偏甜，可是这个真的很神奇耶，好像是什么 pistachio cherry 什么东西的，它根本一点都不会腻耶，它是甜的，可是它真的不会腻，就是可以从头吃到尾的那种耶，这个真的很好吃，我会再去买它的班丹的，我没吃它的班丹的，这已经我很喜欢了。